接上式，身体微右转，随后左转，重心右移，左脚提紧向后撤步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右拳变掌，外旋屈臂上抬，随转体经胸前向左前方推掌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上，左手随势下按至左胯外侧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微左转，随后右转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脚提起向右后方撤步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右掌随势下按至右胯外侧，掌心向内，左掌外旋屈臂上抬，向前上方推掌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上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微右转，随后左转，重心右移，左脚提起经右脚内侧向左后方撤步，两腿屈膝长右弓步，同时右手屈臂上抬置于头部右侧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上，左掌随势下按于左胯外侧，掌心向下，接上式，身体微左转，随后右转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脚提起向后撤步，同时右掌下落按至腹前，掌心向下，左掌外旋屈臂上抬于头左侧，掌心向右，随后身体微右转，提左脚向后撤步，同时两手上抬相合于体右侧上方，两掌心向前，掌指斜相对，目视两手，接上式，身体左转，松腰下沉，蹬右腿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回收向右前上步，脚跟着地，身体微右转，重心右移，左脚提起回收于右脚里侧，脚尖点地长虚步，同时两手随势下捋，右掌置于腹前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左掌置于左胯侧，掌心向下，上动不停，两手屈臂上抬向胸前插掌，两肘屈而下坠，两掌心相对，掌指向前，目视两手，接上式，左脚提起向左横开一步，蹬右腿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微左转成马步，同时右前臂内旋滑弧下按至腹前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左手向下分至左胯外侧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两臂上抬与肩同高，左手内旋变勾手经左胯外侧向身后勾出，勾肩向后，右手屈臂下落，随势经胸前向前推掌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上，目视前方，
接上式，身体左转90度，重心左移，左脚尖外摆，右脚提起，随势向前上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左勾手变掌，两手向上向右划弧，下按捋之腹前，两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微前俯，重心再移至右腿，左脚提起向右脚前盖步，两腿屈膝长叉步，同时两手上抬，由左向右上方划弧，随后下捋，右掌置于腹前，掌心向下，左掌置于左胯外侧，掌心斜向下，掌指向前，接上式，两脚捻地，身体上起，右转180度，同时右手屈臂，内旋上抬，护于头部右侧上方，掌心向前，左手前臂外旋，随转体上抬，上动不停，右脚尖外摆，身体右转90度，重心右移，抬左脚向左前上步，脚跟内侧着地，同时右手随转体下捋变拳，收于腰间，左手经胸前上捋，下按于体前，掌心斜向下，掌指向右，目视前下方，接上式，身体微左转，松腰拧垮，蹬右腿，重心左移，两腿屈膝长左弓步，同时右拳屈臂内旋，经胸前向前冲拳，拳心向下，拳眼向内，左掌外开里合，随势护于右拳上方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前，目视右拳，接上式，身体左转90度，左脚尖外摆，重心左移，抬右脚向右前方上步，脚跟点地，蹬左腿，重心右移，两腿屈膝长右弓步，同时两臂随转体由右上向左下划弧，再向右胸前推出，两肘屈而下坠，右拳置于右肩前，拳心向里，拳眼向右，左掌前按于左胸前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上，目视前方，接上式，腰微下沉，身体左转，蹬右腿，重心前移，长横当步，同时两臂下沉，右手内旋翻腕，由拳变勾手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在右手腕旁托掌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下，同时右臂随势向右伸展，右勾手手腕放平，与肩同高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前臂内旋，由右下向左上划弧，下按成立掌，与肩同高，掌心向前，掌指斜向上，目视前方，
膝上是松腰拧垮蹬走腿重心右移，同时右勾手变掌翻腕上抬至右肩前，左掌下落至走垮侧上动不停，蹬右腿重心左移，腰微左转，右脚提起收于左脚内侧，脚尖点地，同时两手由胸前交替划弧，左手置于肩左侧，掌心向前，右手下落至腹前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下，上动不停，松腰拧垮，重心右移，抬左脚向左开步，脚跟内侧着地，同时两手由胸前交替划弧，右手置于肩右侧，掌心向前，左手下落至胸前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下，
上动不停，松腰拧垮，蹬右腿，重心左移，右脚提起，收于左脚内侧，脚尖点地，同时两手由胸前交替划弧，左手置于肩左侧，掌心向前，右手下落至腹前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下，接上式：松腰拧垮，重心右移，抬左脚向左开步，脚跟内侧着地，身体微左转，蹬右腿，重心左移，同时两手由胸前交替划弧，左手屈臂置于左肩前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右，右手下落至右体侧，掌心向前，掌指向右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：重心后移，身体左转180度，左脚微收，两脚碾地，两腿屈膝下蹲，呈歇步，同时两手随身体下沉，合于胸前，上动不停，左手外开，右手下按后捋，随后右手屈臂上抬，经胸前划弧，向右前方推出，掌心向右前，掌指向上，左手前臂外旋，收于腹前，掌心向上，掌指向右，目视右手。接上式：两手旋转，由外向里合于胸前，两腕相搭，随后身体上起，重心移至左腿，右脚提起向上摆踢，同时两手随时内旋外开，右手拍击右脚内侧，左手后摆至身体左侧，掌心向后，掌指向左，目视右方。接上式：身体右转，右脚脚尖外摆下落，重心右移，两脚碾地，两腿屈膝下蹲，长歇步，同时两臂屈肘合于胸前，右手在上，左手在下，两腕相交，两掌心向外，随后重心右移，左脚提起向上摆踢，同时两手随时内旋外开，左手拍击左脚内侧，右手后摆至身体右侧，掌心向后，掌指向右，目视左方。接上式：身体左转180度，右脚碾地内扣，左腿下落，屈膝回收，随时向左前方蹬出，同时两掌变拳，两臂内旋，屈肘收于胸前，身体微下沉，两拳随蹬脚前扣绷拳，
右拳置于右肩前，拳心向下，左拳置于左体侧，拳心向下，拳眼向前，目视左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左转，左脚下落，向前上步，脚跟着地，蹬右腿，右脚脚跟外摆，重心左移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两拳变掌，右掌屈臂上抬，护于头部右侧上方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上，左掌下按于左胯外侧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左转，微上起，提右脚向左脚前盖步，同时左掌屈臂上抬，护于头部左侧上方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左，右手下按至右胯外侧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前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微右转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脚向左前方开步，脚跟着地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右掌变拳，屈臂上抬于右肩前，拳心向内，拳眼向后，左手随时右掌变拳，下按于腹前，拳心向下，目视前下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左转，胸微前俯，右脚尖内扣，左脚尖外摆，两腿屈膝呈左弓步，同时右臂屈肘，右拳经胸前向前下方栽拳，拳心向内，拳眼向左，左拳后摆于腰后，拳心向后，拳眼向右，目视右拳。接上式，身体右转180度，两脚碾地，重心右移，右脚尖外摆，左脚屈膝上提，右脚蹬地，身体腾空，左脚落地持重，右脚随势向上摆踢，同时右臂屈肘上抬，外摆下落，随势由拳变掌，迎拍右脚面，左拳上摆至面前，随蹬脚由拳变掌，外摆下落至左胯外侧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左，目视右脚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左转，右脚下落，向右后方撤步，身体微右转，蹬左腿，移重心呈右弓步，同时左掌变拳，屈臂上抬，颈胸前向前冲拳，拳心向前，右掌变拳回收于胸前，随后下落于右胯外侧，拳心向上，拳眼向右，上动不停，
松腰拧垮，左拳下落，护于腹前，右拳屈臂，上抬于右肩前，两拳经胸前，向前绷拳，目视两拳。接上是松腰拧垮，重心左移，右脚提起，经左脚内侧向前外摆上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两拳变掌，外开滑弧，交叉合于胸前，两腕相交，左手在上，右手在下，两掌心向外上动不停，身体右转，重心右移，左脚提起向上理合摆脚，同时左掌上抬，随势拍击左脚内侧，右手外开置于体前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左，目视前方。接上是身体右转180度，右脚碾地，左脚随时下落，脚跟着地上动不停，重心左移，右腿屈膝上抬，向右前方猛力蹬出，同时两手随时上抬于身体两侧，随后滑弧下落，变拳合于腹前，随蹬脚向身体两侧外绷发力，两拳心斜相对，拳眼斜向上，目视右脚。接上是身体右转，腰微下沉，左脚脚跟外摆，右腿屈膝回收，与左脚内侧落步阵脚，身体微右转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脚向左前方上步，松腰拧垮，蹬右腿，重心左移，两腿屈膝呈左弓步，同时两臂下落，右手屈臂上抬于右肩前，左拳下落于左体侧，随转体两拳上合于胸前，由拳变掌下按上动不停，右掌变拳下落于右胯外侧，左掌按于腰左侧，掌心向下，随后右拳屈臂内旋，经胸前向前冲拳，拳心向下，拳眼向内，左掌外开里合，随势护于右拳上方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上，目视右拳。接上是松腰拧垮，身体微左转，右脚提起，经左脚内侧向前外摆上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右手翻腕上抬于胸前，拳心向前，左手下落按于左胯侧，掌心向下上动不停，身体右转，重心右移，左腿提起向前上步，
脚跟内侧着地，蹬右腿移重心呈左弓步，同时右臂下落，右拳经胸前，由拳变掌，向左前方推掌，掌心向前，掌指斜向上，左手翻腕，屈臂上抬，前按于胸前，掌心向前，掌指向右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右转，左脚尖内扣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回收，脚尖点地，长虚步，同时两掌上抬，由掌变拳，交叉合于胸前，两拳心向内上动不停，身体微左转，随后右转，右脚提起向前上步，蹬左腿重心右移，两腿屈膝成马步，同时两臂下落，两拳变掌，经提两侧上抬于两耳侧，随后经胸前向前推掌，两掌心向前，目视两掌。接上式，松腰拧垮，身体微左转，蹬右腿重心左移，同时两手向下滑弧内收，右手置于右腰间，掌心向左，掌指向下，左掌置于腹前，掌心向内，掌指向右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微上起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脚收于右脚里侧，脚尖点地，长虚步，同时两手上抬，经胸前向前推掌，两肘屈而下坠，两掌心相对，掌指向上，目视两掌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前俯，腰微下沉，抬左脚向左开步，蹬右腿重心前移呈横当步，同时两臂下沉，右手内旋翻腕变勾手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在右手腕旁托掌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下，同时右臂随势向右伸展，右勾手手腕放平与肩同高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前臂内旋，由右下向左上滑弧，下按成立掌与肩同高，掌心向前，掌指斜向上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右转，腰微下沉，重心右移，右脚尖外摆，左脚提起向前上步，脚跟内侧着地，同时右手翻腕礼合，由勾手变掌向右前上方滑弧，置于右肩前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前，左手下落，经腹前滑弧置于胸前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下，
目视前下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左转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回收下落，脚尖点地，长虚步，同时左手上抬，由右向左划弧，置于左肩前上方，掌心向前，掌指向右，右手划弧下落至右胯前，掌心向前，掌指向下，目视前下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右转，重心右移，左脚跟外摆，重心左移，身体微左转，提右脚向前迈步，蹬左腿，重心前移，长右弓步，同时两手由胸前划弧，右手屈臂上抬于右肩，掌心向内，掌指斜向上，左手屈臂上抬，划弧下落于体左侧，掌心向下，掌指向左，上动不停，身体右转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脚向前上步，脚跟着地，同时右前臂内旋，颈胸前向前穿掌，翻腕下落于体右侧，左手由体左侧屈臂上捧于左肩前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前，目视前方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右转，蹬左腿，重心右移，同时右手上抬，与左手相合，下捋至腹前，身体左转180度，左脚尖外摆，重心左移，右脚提起向前上步，脚跟内侧着地，同时两手经体右侧划弧，下捋内收，松腰拧垮，重心右移，抬左脚收于右脚里侧，脚尖点地，长虚步，同时两臂屈肘，由左下向右上划弧，再向右胸前推出，两肘屈而下坠，两掌心斜相对，掌指向上，目视两手。接上式，身体微前俯，腰微下沉，抬左脚向左开步，蹬右腿，重心前移，长横当步，同时两臂下沉，右手内旋，翻腕变勾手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在右手腕旁托掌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下，同时右臂随势向右伸展，右勾手，手腕放平，与肩同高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前臂内旋，由右下向左上划弧，下按成立掌，与肩同高，掌心向前，掌指斜向上，
目视前方。脐上势，松腰下沉，身体微右转，重心左移，右膝上提，蹬左腿，身体上起，两脚先后正脚落地，随后右脚提起，向前上步，身体右转360度，左脚腾空跳起，随转身向前上步，右脚随体后撤成马步，同时右勾手变掌，两手翻腕上托，合于胸前，随正脚下按，上动不停，两臂相互缠绕一周，右手向前传出，下落于体右侧，掌心向后，掌指向下，左手翻腕外蓬置于体左侧，掌心向上，掌指向左，目视前方。膝上势，身体微前俯，重心左移，右脚微外开，蹬左腿，重心右移，身体微前俯，左脚微外开，松腰拧垮，两腿微屈成马步，同时两手经身体两侧合于胸前，随身体下沉，两手由右上下捋，左手收于腰间，掌心向内，掌指向右，右手置于右体侧，掌心斜向下，掌指向右，目视前下方。膝上势，身体微上起，重心右移，提左脚收于右脚里侧，脚尖点地，长虚步，同时两臂随体上抬，两掌经胸前向右前方推出，两肘屈而下坠，右掌置于右肩前，左掌置于胸前，两掌心相对，掌指斜向上，目视前方。膝上势，身体微前俯，腰微下沉，抬左脚向左开步，蹬右腿，重心前移呈横当步，同时两臂下沉，右手内旋翻腕变勾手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在右手腕旁托掌，掌心向右，掌指向下，同时右臂随势向右伸展，右勾手，手腕放平，与肩同高，勾肩向下，左手前臂内旋，由右下向左上滑弧，下按成立掌，与肩同高，掌心向前，掌指斜向上，目视前方。
Thank you.